西班牙、葡萄牙大停电，咱外交部表示，目前是无收到台湾人需要斗3天的消息，会继续关心伫遐观光，抑个读册的台湾民众，抑个有侨胞的状况。今仔伫遐的台湾人，嘛有甲失电的过程翕落来，讲当地交通拍死角，超市内底物件风扫了了，袂输要发生灾难共款。8节车厢。 本来要去马德里煞拄着大停电，伫西班牙的台湾人有面看到高铁秘密停伫山边，经常爱加开边仔的铁线网啊，互所有的人行去附近的城镇。市区部分共款交通拍死角，捷运法庭公车毋知向前还是退后，因为车厢顶嘛无法度运作。西班牙发生历史上上严重的停电，连超市内底水桶罐头拢封闭了了。 民众无奈为伫较凉的所在等消息，为规矩去公园行行。伫当地读册的台湾学生囡仔用手机记录这种情形。突如其来面对这件事情，但我并没有感受到明显的恐慌，反倒很欣慰能够看到的是，站务人员、警察或者是超商的人员都很耐心，然后也很冷静的去引导民众。伫葡萄牙工作8年的陈燕表示，头一届拄到这么严重的状况，虽然无重大事故，不过第一时间要安怎对外报平安嘛是问题。也没有办法煮饭，什么事都没有办法做，然后就想要去外面走走，然后就发现说，怎么前面有一群人聚在一起？然后我们家人就讲说，那是不是那边连得到网络？第一时间的时候，在蛮多的群组，台湾人都有互相在报平安。那因为台湾人分布的地区比较广泛一点，所以就可以大概知道说，是不是哪一边是有甚至停水的，或者是只有停电的，或者是有一些讯号是比较弱的。外面好夸张哦！根据侨委会统计，2022年咱国伫西班牙侨胞388人，2023年伫葡萄牙74个人。外交部是讲，还未收到有个人受影响还是救助消息，已经只是自两国代表处持续者状况提供必要的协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